我把这焊一下，这个焊一下就可以。就把这个焊上去，把电关了，是这样的吗？好，松吧。给10块钱，又挣10块。杀过人的朋友们都知道，我是全网收费最低的。打开漏水这个很小一点点。那你打开吧。这个电磁阀是你之前买的，把这个装上去，对吧？对。行，我给你装上去。有电啊？关了。你也是看我抖音过来的？晚上剪视频要花点时间。太累了，5、6个小时。不肯剪的视频就压缩到几分钟。修一个车都2、3个小时。你现在30多万粉丝呢，但是接广告的话好一点。有人不喜欢看广告啊。好了，给10块钱，又挣10块，5、6亿碎片加1。哪一根我看一下？啊，就这一根，这是个气管。哎，我来插，不太好插，我来插。好了，给10块钱。底下破了。哪里破了？到了补一下，把个皮兜着。找到位置漏了。打气试一下。好了，不漏了。好了，给10块钱。哪里破了？是百分百的漏。这里磨破了。然后这个位置看是能不能补。这里也焊一下。行。好了，20块钱，就这一圈，很小的裂纹的走一圈，加固，焊一圈。哎，对，加固可以啊。好了，没漏。好，今天我30块钱，这你在网上买的，这还送了个垫子，小车上面的起亚换水箱上盖，里面还挺干净的，是一样的，10几年的车，第一次拆水箱，顺便洗一下。打个压试一下。好了，不漏。好了，师傅，50块钱。看水箱袋子。哦，焊个螺丝就好了。可以。把这个磨掉吧。给我做一个东西。做什么？看个架子，放到大梁上，把这个装上去。这应该是个过滤器，可以吧？还要焊呢？我要把这个改到这里来。好了吧？给30块钱。怎么了？补那个油箱，看一下。这里破了，石头打过了。打个压试一下，没漏。
这里磨了，装的时候垫个皮子。